好，我是宁官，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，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。张医师也要提醒大家哦，这一个流感的病毒哦，确实通常都是蛮凶狠的，所以它跟感冒的症状的那一个程度是不一样。但是如果你怀疑的话，其实以现代科技来讲，你快速的检验是不是流感，事实上检验清楚之后，流感的病毒用药用下去哦，这个一般的状况下哦，也比较容易控制病情。对，其实，在检查方面的话，我们还是视状况来做调整。那这边介绍一个案例，是一个27岁的一个女性患者，她本身带有第一型的糖尿病的患者。那来就医的原因是因为她有这个持续的感冒症状，大约1天。那症状部分包括她会发烧，然后烧呢很快的退了之后又烧，退了之后又烧，就烧退烧不停。然后全身很倦怠，肌肉酸痛，喉咙痛。然后咳嗽、有痰之类这些，看起来比较像严重一点的这种感冒的这种状况。经过我们这样问诊之后呢，我是跟他讲说哈，因为你本身是第一型糖尿病的患者，是高危险流感高危险群患者，那再加上你的症状其实是跟我们流感的症状是非常类似，那现在又是流感的流行季，那在流行季里面，如果你有类似流感的症状，而且他自己的同事也有得到流感，也有接触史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还是建议就直接不要再做什么检查了，就直接用克流感直接做治疗就可以了。那这名患者呢，他就觉得有点疑虑，他就说，可是我觉得应该是要先检查吧，检查确定了之后再给药，这样才对啊。好吧，那既然病人有这样的坚持，那我们就帮他做化验，我们就帮他做了一个流感的快筛，就快筛结果出来了，说他的 A 型流感病毒抗原阴性，B 型流感病毒抗原阴性，那我只好跟他讲说，虽然我们检查起来看起来都是阴性，但是我个人还是觉得你就是，所以我还是觉得你应该要吃克流感。因为检验是有可能有伪阴性。对，因为其实流感呢，它的快筛检查，它的准确度大概是7到8成。所以在一个流行季里面，这么多病人得到流感，你总是会有一小部分的病人是明明是阳性，但明明是有得到流感，但检验出来却是阴性。那他又有高风险，所以我还是建议他说，虽然我觉得你不是，但是我觉得你应该还是要使用克流感。那病人又再次拒绝，他说，你既然没有验出病毒的话，那我就只想要吃一些控制症状药物就好了。后来过了2天之后，急诊的医生联络我说，你之前看的那位病人啊，因为呼吸很喘的关系来到急诊，那血氧再往下掉，然后意识有点模糊，我们准备要帮他插管送加护病房做治疗。那急诊这边有帮他做了一个核酸检测，测出来是 A 型流感，所以结论就是这个病人呢，他就是一个A 型流感，然后并发这种肺炎重症的一个 case。那所以由这个案例可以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就是在检查方面呢，流感的这个诊断方面，目前其实就分作2大类的检查。第一大类的检查是这个抗原检测。或者我们把它叫做抗原快筛，或者简单叫它快筛。那这样子的快筛呢，它是检查我们的取得的检体里面是不是有病毒的抗原，包括 A 型病毒的蛋白质抗原以及 B 型流感病毒的蛋白质抗原。那检查的方式呢，其实我们之前其实已经很熟悉，也就是像这样的快筛棒，在做 COVID-19 的时候大家都用过。它很简单，就拆开来，你打开这个东西之后呢，水平的方向朝着耳朵的部分，这样直接进到最后面鼻咽的地方。这边鼻咽的地方集中了最多的病毒，所以比较容易检查出来。那取得这样样本，再把它放到这个一样无菌的袋子里面，我们就直接送实验室，它就可以去做检查。那需要时间很短，10到20分钟之内可以告诉你答案。然后它的优点就是它可以直接检查病毒的这个抗原，速度又很快。然后呢，它的费用又便宜，设备又便宜，但还有它的缺点在。缺点就是刚刚提到的这个，它准确度都有7到8成左右，所以一旦到了流行季的时候，它的伪阴性就会造成我们一个比较大的困扰，会造成我们的误判，所以它只能当做一个辅助的工具，它不能当做一个绝对的依据。那如果说这个病人他其实住院期间，你最好不要再做什么快筛，你就直接做这个核酸检测 PCR，好，它正确是叫 RT-PCR。我们要检查的是什么呢？检查的是流感病毒它的遗传物质，也就是它的 RNA，直接把它放大之后做检测。那花的时间理想上大约2到4个小时，不过实际上你大概要等1到2天才出答案，因为我们总是要
收到一大批的东西，你才能够跑一次机器，而且可能本院没有这个机器，我们还要送外院。如果在疫情爆发期间，一大堆的量消化不完，你可能就是要1到2天才会知道答案。但是它的好处就是它准确度很高，所以一点点病毒也可以让你验得出来，可以直接检测到这个病毒的 RNA。耗时虽然比较长，成本比较高，专业的设备跟人员，但是它就是比较准。所以总结来说呢，我们要做检查。如果你是门诊病人，在非流行季的时候，快筛帮你辅助你去做判断。流行季的时候，就你看看病人是不是有接触史，他是不是有这个很像的症状，那他是不是重症高危险群的人？如果是的话，不要再考虑做什么快筛了，直接给药就对了。那如果是住院病人的话呢，你就不要再想什么快筛的问题。住院病人我们不要有任何遗漏，我们一律通通都做核酸检测。这样的话呢，可以很准确抓到他是不是得到流感，你甚至还可以分辨出这个病毒的亚型是什么。张医师也要提醒大家哦，这个俗话常说疑心加底少，所以酷少的可能性事实上是非常多的。对，疑心加底少这非常常听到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咳嗽原因非常多，所以你来看医生，医生其实会蛮烦恼，要从很多的鉴别诊断里面去找原因。那先分享一个案例哈，是一个60岁的男性患者。那他就是咳嗽咳了蛮久了，咳了大概1、2个月以上。那他说他的咳嗽呢，他的痰越来越多，然后颜色呢比较偏绿，比较偏浓稠。然后呼吸方面呢，他也觉得好像越来越不顺那种感觉，甚至在来看我的这几天呢，都还是有一点发烧的状况。那我们帮他做耳鼻喉科的检查，包括局部的检查跟内视镜，其实真的看不到任何一些耳鼻喉科的问题容易引起慢性咳嗽的原因。比如像是有些人鼻涕倒流刺激喉咙会慢性咳嗽，那有些人是胃酸逆流上来刺激喉咙会慢性咳嗽，但他都没有。所以我就帮他拍了一个 X 光，就一照果然不是我们上呼吸道的问题，它是下呼吸道的问题。他照起来他的肺部有问题，他有那个肺炎的现象。所以我们就帮他转到了这个专门在治疗的科别，我们转到胸腔内科，让他去做进一步的处理。那这边要提到的说，咳嗽呢，其实它是一个身体的保护的作用。对，通常你在咳嗽的过程当中，可以把你肺部里面一些病原体、一些黏一些脏东西给咳出来。所以它其实在适当程度底下是可以保护我们的身体。但如果太长、太过量的咳嗽的话，就会影响你的生活品质，是一个病态的一个现象。所以如果你咳嗽时间真的拖得比较长的时候，其实你就应该要就医去做一些进一步的检查。那我们要当心哪些咳嗽症状是需要就医的呢？当你的咳嗽时间过长的时候，超过3周的时候，这时候我们就建议你应该到医院去做一个比较详细的检查。因为咳嗽的分期有分3个期间。急性期3周之内，大部分都是一些小感冒。那这些小感冒，其实你大概症状治疗时间到了之后，它自己就会好。那3周到8周之间，这个叫亚急性。一旦你慢性咳嗽超过8周以上，这种慢性咳嗽，它就有可能不单单只是肺部或气管的问题，可能身体其他器官都有毛病。所以我们大概就会抓个咳嗽，如果你超过3周以上，你就可以来做个检查。那如果你咳痰的性质产生一些改变，比如说你吐出来的痰呢颜色开始变得比较浓，变得比较黄，变得比较绿，或者有些臭味之类的，可能是一些细菌的感染。那如果你的痰里面带一些血水、血丝、血块之类的话，你就要考虑到是不是有一些支气管扩张的问题、肺炎的问题、肺癌的问题、肺结核的问题，或者不是肺部的问题，是鼻咽癌流血流下来，或者是说是一些消化道的出血咽到喉咙去之后呢，混在痰里面吐出来，又或者是一些心血管的疾病，你看这些都跟肺无关。那呼吸困难的部分就可能代表是一些我们呼吸道的狭窄或堵塞，像是气喘的发作，或者慢性阻塞性肺炎的一些急性的一些发炎的现象，甚至有些小朋友可能他那个气管掉进异物，但是它是以慢性咳嗽来表现。所以呼吸如果产生一些困难的时候，你还是要进一步的去找为什么会咳嗽的这个原因。那如果合并了高烧跟畏寒，通常这也代表说你身体有一些比较严重的感染，需要进一步去找原因。那如果说合并了胸痛的话呢，它可能是一些肺部的病变，像是肋膜炎气胸之类的，或者心血管的疾病，像心肌梗塞，它可能就是以一个咳嗽的方式来表现出来。那另外最后值得一提的是说，如果你是一个高危险群的患者，慢性咳嗽，比如像是你是有抽烟的习惯，但是你发生了一个持续的新发生的咳嗽，那因为长期抽烟，肺癌的机会会提高，所以这你就要做进一步的检查。那免疫功能比较低下的患者可能会得到一些比较少见的感染源，比如像是隐球性肺炎这种，一般正常人不会得到的肺炎，你会得到，所以你免疫功能如果不好，比如说你在吃免疫抑制剂、吃很久的类固醇、吃器官的一些抗排斥的用药，
好，或者是 AIDS， 或者是你的糖尿病控制不好这些好免疫功能低下的患者，请你要去做进一步的检查。那如果你跟肺结核的人有接触，或者你是处在肺结核的流行的区域的地方，你也有可能得到肺结核，你也要做检查。那最后就是孕妇，因为孕妇的她的免疫系统会产生一些改变，她的一些小病容易拖久变成大病，所以如果你是孕妇的话，也是建议慢性咳嗽，请及早就医。